老铁们，记住这个是 AWM 啊，老铁啊，现在是连发的状态啊。翻过来啊，这边是单发，这是手动啊，在这地方拉一下，打一下啊。这是一管32倍镜啊，底下是一管下油弹的弹夹，在这里是装子弹啊，手持一体的。好，这个是它的那个包装盒啊，32倍镜。单连一体，这边是一个说明书，上面啊，这是它所有带的东西，平底锅啊，充电的，上面这个是护目镜，这是那个背镜啊，有喜欢的话，小黄车就直接可以下单啊，32倍的 AWM。